像这种挂档的仿赛有发动机制动，那我们经常骑的自动踏板有没有发动机制动呢？简单说，发动机制动就是不用刹车，是靠发动机自身的阻力来减速的。经常骑摩托的朋友应该知道，在下坡的时候，这个效果特别明显。首先你会把档位挂到低速档，然后松开离合器，因为没加油门，发动机就会怠速运转，转速很低。这个低转速会限制摩托车的加速，让它跑得慢一点。这样车子就能更好的控制住，同时也减轻了刹车系统的负担。它内部的机械传动过程是这样的，在下坡时车轮转得更快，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车轮的旋转能量会传递到变速箱，再到离合器，最后到发动机的曲轴。因为车轮的旋转和发动机是连着的，后轮的转速就被限制住了。那么踏板上到底有没有这种发动机制动呢？我们首先看踏板的离合器，其实结构很简单，它里面没有齿轮，只有2个皮带轮，中间用一根橡胶皮带连着，前面的皮带轮连着发动机，发动机一转它就跟着转。重点看后面的皮带轮，这里装着的就是离合器，它的作用其实跟普通离合器差不多，就是用来断开或连接发动机和车轮的旋转。唯一的区别就是这个离合器是自动工作的，而且它和手动挡那种双向离合器不一样，踏板的离合器是单向的，只能传递发动机的旋转。我们把这里的后皮带轮分成2部分，离合器中心骨和离合器外罩。中心骨是连着前皮带轮的，前皮带轮转它就跟着转，但它并不是直接连着车轮轮轴的，所以轮轴这时候不转。而离合器外罩是连着轮轴的，外罩转车轮就跟着转。这个离合器外罩里面装着3个形状很特别的离合器甩块，每个甩块的一头都连着一个架子，这个架子是固定在离合器中心骨上的，所以当中心骨转起来的时候，这组甩块也会跟着一起转。这种设计就能让甩块能够随着中心骨的旋转而膨胀或扩张，一膨一扩张，它就会产生离心力，离心力就把它推离旋转轴。那么在自动离合器里面，皮带轮旋转产生的离心力会把离合器甩块往外推，远离旋转中心。平时有3个弹簧拉着这3个甩块，当内部部件转速低的时候，离心力很小，甩块就会被弹簧拉着不会张开，但转速升高时，离心力就会变大，就能把甩块向外甩开，而离合器外罩正好套在这些甩块外面。在低转速下，甩块不会被甩开，和外罩之间有空隙，这样离合器就没结合上。那么随着转速升高，甩块甩开后就能贴住外罩，从而把旋转的力量传递过去，这样车轮就开始转了。所以这种自动离合器是靠皮带轮旋转产生的离心力工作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在进行发动机制动时，旋转方向是反的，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自动离合器通常是无法结合的，因为前面说过，甩块是固定在发动机驱动的离合器中心骨上的，无论车轮带动外罩转得多快，只要离合器中心骨转速过低，甩块就会被弹簧拉回，无法向外扩张与外罩接触，所以就结合不了。但如果我们在下坡时不完全松开油门，而是稍给点油，将发动机转速维持在2000转左右，情况就不同了。这时离合器中心骨转速随之提升，产生的离心力足以让甩块轻微甩开，接触到被车轮带动而高速旋转的离合器外罩，于是车轮的部分动能就能通过这个摩擦接触传递回发动机，从而产生一定的发动机制动效果。所以这也是踏板发动机制动的一个小窍门。